就买了一个空调。不要把钱退了，浪费电。刚刚我接到一个电话，说是有一个大件的东西要送货上门，我就挺奇怪的，我也没买什么，也不知道到底是什么东西要送过来。刚刚嘛，他也给我打电话，挺着急的，说我找不到路，然后我也跟他说了地址，我现在去马路边接一下他。我接到他了，啊，送过来了，停在下面那里吧。停在那里。不知道什么东西，我还以为是什么东西呢，原来是空调。你看这个不通路就是麻烦。哎呀，修不下去呀。那说是这样子说的，但是我们这里他们有的人不同意呀，就没修成嘛。真是辛苦你了，还背这么远。啊，对对，就在那前面就到了。那边的话有点远，这里近一点。这边比较近一点。对对，那边有点远。就这里吧，拿到屋里面去就可以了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哎，这个没办法嘛，主要是路不通，就麻烦你了，辛苦一下。刚刚嘛给我打电话，我以为是什么大件的东西，想不到嘛是空调，但是嘛我又没有买，也不知道是谁买的，我去问一下小油哥，看一下是不是他买的。他在楼上这边。小哥，刚刚突然有一个快递送过来，挺大的一个东西，是空调，但是我都没买，不知道是谁买的，是不是你买的呀？对呀，我买的呀。送过来了吗？对呀，你买的。那肯定啦，不是我买的，他送到家里来，难道还是谁买的吗？那你怎么不提前跟我说一下嘞？我搞得莫名其妙的。我父母嘛，他们肯定不会买这种东西的。我跟你说了，肯定等一下你不会让我买。我们房间有个空调，你也知道。上次丈母娘嘛，她在说，她说她那个房间太热了，然后我就偷偷的买了一个空调，我都没跟你们商量。如果跟你们商量的话，等一下你们又会说我。那你这也是，肯定又花不少钱吧？本来现在又没钱，是不是？还买什么空调嘛？再说我们在这里的话，将就一下就可以了嘛。那你也知道这段时间一直都没下雨，太热了，晚上也睡不着。丈母娘上次说了嘛，她说晚上不好睡，都睡不着，然后我就给她买了一个空调。想不到你还挺细心的，我父母就无意中说了这句话，你就买了一个空调。哥们，我还以为是谁买的，我去看的时候一个很大的东西，想不到嘛是空调。你下去看一下吧，已经送到下面来了。你也知道，我们复婚过后，你父母嘛对我态度不怎么好，所以嘛我对他好一点，到时候他们态度肯定会改变的。那我去看一下，送过来了。对啊，想不到嘛，小油哥还挺有孝心的，给我父母买一个空调，居然都没告诉我，还想给我一个惊喜，给我父母一个惊喜。感觉还是挺大的，我都没买几天，想不到你看都到货了。对啊，也挺快的。到时候的话就说是你买的，不要说是我买的。你们是给你讲了嘛？这个是哪嘛？那么这是买的空调。买空调做哪了？屋里不是没得？那是我们那个房间有，你上次不是说太热了嘛，晚上都睡不着，然后就说睡不好嘛，就买了一个空调。不要把钱退了，浪费电。那买就买，那退干嘛嘛，是吧？又送到家里面来了。不要你那些退，可惜电费都交不起哦。那现在天气太热了，你们晚上也不好睡，买来安装好，到时候你们就好睡一点，凉快一点。不要把钱退了啊！我不要。老妈，你怎么这样子嘞？那也是小油哥的一片心意，是不是？上次无意间听到你们说太热了，就给你们买了一个空调。这次嘛，我也是偷偷买的，我知道到时候跟你们说了嘛，你也肯定会说我，叫我不要买，这也是我的一片心意。这次嘛，我就说填他家的名字。
去年他，我女儿讲白，我都不许他买，就是讲浪费电，交电费都交不起，我说的话。那现在天气太热了，安装一个别好一点。对呀、你也不要说他了，是不是？也是他的一片孝心。他这次嘛也是瞒着我偷偷买的。反正我不晓得你们过来就退了，我不知道。你看嘛，我老妈也真是的，买都买来了，还说拿去退了。那我也是一片好心，你也知道是吧？他上次说嘛，太热了我才买的，你看，一买呢他就不高兴。想不到嘛，小油锅还是挺有孝心的，还偷偷的给我父母买了一台空调。但是嘛，我父母又说不要，叫小油锅拿去把它退掉。他说浪费电，真的是不知道他怎么想的，是吧？这也是小油锅的一片心意。大家觉得要不要拿去退掉呢？